欢迎收看我猜我猜我猜猜猜。暑假一来到啊，大家心情好，啊、不用上课了、哦，有没有看到？首先欢迎了 Lollipop， 棒棒糖！耶、yeah, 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Lollipop 棒棒糖，我是王权 ，Hello， 我是王子 ，Hello， 我是小杰。哎，我是小玉。哎耶！新专辑唱片嘛，对，专辑名称叫做《我是传奇》，唱一下你们新歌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预备，开始。Baby, I want to love you, hold you， 想和你一起躺在沙滩，轻轻地靠在我的肩膀，悠闲地度过整个 summertime。 谢谢。好像好像啊，好起来，刚讲到 Michael， 刚那个音乐出来，你脚不痒啊？哦，那个有，他脚在底下抖。哦，来了来了，这我们唱的。下雨桐，好，像我啊，我就唱一下我的首播主打歌曲《每朝每 day》，每朝每 day， 让我历经这一点暧昧消灭，回到原点，我哦，我要认真活过每一天。谢谢。可爱可爱，再来是我们可爱的小妈咪小张。小张，大家好，新歌好久不见。baby 多大 ？baby 多大？快两岁了。快两岁啊，好不好带？挺大的，好不好带？很好带，他很乖。还有购物台吗？哦，没有，最近在拍客家台的戏，然后还有一个拍戏了。那加油加油！谢谢谢谢。好，接着下来是 Stanley。大家好，我是 Stanley。哎，那个出新书的，出书了。对，那个书名叫《去我的冲绳》。去冲绳是你的、啊？没有，如果您买了书，看了有人喜欢，也可以去你的冲绳了。好好好，再来是我们五星光五班的五位朋友，欢迎他们。欢迎，姐姐好，姐姐好，我们星光五班。小护士是哪一位啊？就你啊，笑容好甜美哦。这个有理由，应该给他唱一下，好不好？对人类有贡献的，来来来来。爱你是我的自由，来自。声音鸟为何飞翔，花为何芳香，同原因，因为爱你是我的自由。哦，不谢谢。浩伟，浩伟，对，因为曾经发过一张唱片在云听啊，你发过吗？他要特别来过宪哥的节目啊，真的吗？哇！你可以再不红一点哦，不要点到他痛处了。对呀、啊，来出过唱片啊，上过节目，他心完全没有印象。人家得到忧郁症，你还这样子讲他？有忧郁症对社会有贡献？没有，已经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为什么说对社会有贡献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提供医生跟护士一个就业的机会。不愧是金钟奖，做金钟奖主持人哦。在我心上用力的开一枪，让一切归零在这声巨响。如果爱是说什么都不能放，我不挣扎，反正我也没差。有感情，不错。刘明湘小姐，哎，你好啊！嗨，你好。你刚进来，我吓一跳哎。为什么？我还以为我认错人呐、啊。认成谁？我以为是张秀清也参加比赛。有像有像。来唱一下你的歌。就你呀、啊。English song。我唱Saving All My Love For You。I'm saving all my love for you。哎呀呀。Though I've tried。
秀琴。小时对呀、啊，真好听。另外两位男生。哎呦，哇，这个和声和的好。你是说你自己唱的好啊？好了，下一位，下一位。爱情多瑙河。哎呀，好，来来来，请起立好了，一边起。我不停地追逐那黑色的幸福，胸口痛，就像是蒙上眼睛追逐你的路。我扬起万千风帆，告诉你我好孤单，在幽幽蓝蓝多烦恼多恼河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再次谢谢他们几位，马上进入咱们今年第一单元，真的假不了。假不了，欢迎第一位马奇珍来喽！马奇，你听过马蹄条？你听过马铃薯？你有听过马奇珍吗？高雄人，哇，好整齐的套装哦！哇，好讲究的一套衣服、啊。今天他来到我们现场，真的给我们带来一段的 memory。为什么一段？乘着时光的翅膀。回到 Michael 的身边 ，Michael Jackson 先生呢，在 Michael 先生跟这位小姐有任何的关联吗？怎么了？其实他本身就是 Michael Jackson， 喂 ，Michael 变成黄种的超级头号粉，他是 Michael 的友人呐、啊，他朋友？怎么可能？真的？不用进行下去，就一号是假的啊！第一次他来台湾的时候 ，The first time Michael came to 为什么要翻译？因为 Michael 在现场，没有用吗？现场你要翻译给他听。Sorry, Michael. Yeah, I will translate for you. OK. 1993年，我看了第一场的演唱会，在摇滚区。然后小孩子太小了，还是 baby， yes, still a baby。好吵哦，我们刚刚听不到讲哎。我听不到。I can speak English. 你也 speak English 啊？啊，大家自己翻译好不好？好 ，OK 啊 ，Michael， I'm sorry， you have to translate the US。你请他先坐下。Michael， I'm sorry， OK， Michael， 喝杯咖啡哦。所以小孩进不去，小孩进不去，太小。我就写了一张传真信，很简单的传真信到金华酒店。哎呀，啊，请他的经理人转交给 Michael 先生。他真的转给他？对。他真的收到了，然后也看到小孩子的小很小的照片，也真的没办法买票进场。所以他就请他经理人拿了两张VIP， 就是后台的那个 pass， 对对对对，这样就可以带。怎么那么好啊？他就是那么好的人，才有这个特权呢。对，国际巨星，可是我们也没想到他这是这么样的真诚的。可是就这样一场演唱会，你拿到那个通行证，你就是他民间友人了吗？没有，还有还有，他还有，当然有故事的。那我们。因为赶到后台，已经演唱会开始太晚了，迟到了。迟到？对。那你那么想看，你又迟到？为什么？刷大牌哦。那边是整个大台北大塞车，如果大家印象有去过，对对对对，体育场嘛，哎对，在市立体育场。那到那边 ，Michael 也上台了，我们就演唱会结束，到金华酒店总统套房结束，你还去？金华套房，然后 Michael 该不会在房间里还表演开场给你看吧？因为你 miss 掉了。Michael 已经换了睡衣要睡觉。你看他穿睡衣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个胡乱要有一个程度。对呀。Michael 换睡衣跟你们见面啊？好会。他就跟我聊一些小朋友的事情。他真的很爱小孩。对，他真的很爱小孩子，在房间是爬来爬去，因为不会走路，不会讲话。哦。爬来爬去就要跑，那 Michael 后来跟你们之间陆陆续续是多少年的朋友？
哦，到今年17年，17年。哇，那你们这17年之间一直有联络吗？嗯，有。哎，没，因为从第一次看到他，他看到我们，他就一直要我们答应他，把每一年小孩子的照片、成长照片要寄给他，然后邀请我们到梦幻乐园。到你有去梦幻乐园？对对对对，你是说 Neverland 你们有去过 ？Yes， 可能。里面有种兰花、种老虎哦。里面在胡乱吗？真的胡乱？去过几次？两次？一次？六次以上？六次？好胡乱哦！你到那个梦幻庄园里面去住啊？有 ，Michael 亲自招待你们吗？对。然后每天都跟你们有见面哦？对啊，还带小朋友去玩那个环球影城啊，还有你是职业诈骗的对不对？你骗人啊，怎么可能？环球影城呢，他就出去啊，不，外面不是一堆人追着他，一堆人追着他，然后他也 OK， 别人是游客是被他吓到，因为看到 Michael， 哇，怎么是真的 Michael？ 鬼屋里面有很多装鬼的要吓我们的，有有。对，然后看到 Michael， 他们都不敢吓了，吓不鬼被 Michael 吓到，哎呦，大哥来了。大哥，鬼王鬼王，所以 Michael 陪你一起玩鬼屋哦。对，哇，天哪 ！Michael 曾经告诉我朋友，他说他心中的秘密，他说我很像他妈妈年轻的时候。Oh my！ 是啊。对，你为什么讲完之后脸上表情那么狠呢、啊？对，原因就是这样。积姐哦，你为了要让 Michael 更接近你的感受，你应该把自己涂黑一次给他看。然后好好的拥抱他，他说他有中国人的血统，他说他有中国人的血统，有吗？真的假的？他跟我们讲了呀，真的假的？对，他说妈妈有四分之一中国人血统，所以他一定有中国人血统哦，所以他很喜欢来我们台湾。哎，难怪我听到音乐，我舞蹈就会跳起来。好，算算你们来问你们，我觉得怪怪的啦。可以讲几句英文吗？因为感觉听起来讲话好像有点台湾国语啊。对啊，就跟麦克会鸡同鸭讲。我是高雄人，对。那他也问我们，哎，问我女儿说怎么说中文"我爱你"。那我们也有教他，教了所以他在台全世界的演唱会的 Hello World 里面，他都会讲 "I love you"， 可是唯独在台湾会讲，他讲我爱你，愛你全世界只讲我 I love you 而已。女儿教的，她老公是印度人。对，谁老公是印度人？我马小姐，她问我，开玩笑多红啊，印度 Michael 的新搭配，印度。等他不在，把钱要先让他进来，进来。对啊，所以。差戏，我跟你讲，拍戏拍戏。你的这个怎么话题跳好快哦？你到底会不会说英文 ？A little bit, yes, yes. 啊，几点点嘛？你看，他现在站三七步，就跟他。我想问啊，既然你跟 Michael 这么熟啊，那你有跟他一起去过冲绳吗？Tokyo 有啦。哦，真的有去过冲绳？去过东京呢？还有澳洲，他婚礼嘛，他那时候他结婚。婚礼有去出席他的婚礼？天哪，你这个牛吹的可大的了！对，他的婚礼是只让他好朋友去。牛吹的比火车头还大。出头等舱机票给我们。哦妈！哇，这个牛真的吹得很赶。如果你是假的，我不会牛，我姓马，我不姓牛。哎呦，好 ，OK， 那就这样了。等一下，如果你是真的，好好的跟我们细数一下 Michael 的点点滴滴。对啊，好想知道。他在我们心目中是个神，好不好？尤其我们当艺人来讲，对啊，他真是太伟大，真的没办法超越。对。马奇真是 Michael 在台湾的友人，甚至还去过 Michael 的梦幻庄园六次呢，真让人羡慕。第二位伟哥来喽，他卖的是蜂蜜卤味。身材就做吃的、哦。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位大哥？他卖的是什么呢？伟哥不是就卖伟哥哦，他卖的是一个月40万包蜂蜜卤味。我有没有听错？40万包。你好啊，盖小姐，卤味是安怎？卤味哦，那个卤味加特别。有什么特别的？我们的卤味不加酱油。不加酱油、啊？那好吃吗？
好吃啊！加蜂蜜不是甜甜的吗？我们是把卤味做成甜粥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它蜂蜜只是提味，除了蜂蜜以外，还有棉被、石头跟青草，就是不加酱油，不加酱油，加棉被怎么？还有石头，卤味一点爱吃咸咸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哎呀，啊你无咸咸是咩来讲？有啦，咱系有咸咸啦。啊，你现在是全国卤味销售第一名。一个月卖300,000包，刚不是说40万包？最多40万包。哇塞！哦，然后翻天呢？猪蹄花，猪蹄花，猪蹄花是谁赚的？猪蹄花，猪脚，猪脚啊！把那个掀起来，我们看一下。不是这一只啊，不是这一只啊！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猪脚花销最好哦。对，猪脚，我们蜂蜜猪蹄花。好，听起来好像蛮诱人，感觉很好吃，可口。阿弟公里面还加石头棉被。对，来熬制卤汁。对，这个我要听听看为什么？什么意思？因为我们那个卤汁哦，30年的老卤汁啊。哦，哎，加入石头哦，它是美国的斑状氨酸盐。然后它会有什么样的作用？它会吸附杂质，释放矿物质，有那里卤味更加甘甜呐。哦，是吗？啊，棉被这个是因为猪脚会冷，是不是？不是棉被，没有，它是因为再一次的感冒，在卤当中一阵狂风吹来掉进去了，所以竟然不小心就直接硬说，干脆就直接硬说了，对，没有啦，因为我们还是用传统的那个高波威哦，现在台南人高波威，高波威啊，铝锅哦，铝锅大的那种铝锅就是大的。大时候在卤的那一种卤锅啦，对对对对，啊，因为那个火在加热哦，不是蒸汽会比较慢哦。那我们上面把它覆盖那个棉被，哎，你干嘛不盖锅盖？你要盖棉被？盖锅盖以外还要盖棉被？为什么？因为它上下会恒温，加热会比较快。哦，那不是棉被不会烧起来？不让那个热气这样流失就对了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哎呦，我想问说，没有不要硬问哦。有，要问请起立哦。这个。卤味在这个锅里会聊天吗？因为我们盖棉被。盖棉被纯聊天。对呀。对不起，那个我等一下再处理，好不好？怎么当中有研究？我有空我再来处理，好不好？这五班的，我管已经管到一班的，还管到五班的，旁边休息一下。伟哥独家研发用蜂蜜卤制的卤味，每个月狂销热卖400,000包，真不愧是台湾第一卤王啊！欢迎第三号许志雄来喽！欢迎！还有姐姐的壮丁哦 ！Oh my god！ 许志雄，台北人，耶耶耶！这个人长得貌不惊人，他到底有什么特殊才艺？对呀，啊，看起来是就是一个学生呢。转过去给大家看一下。大家觉得这个人来这里应该是跑错棚了吧？猜一下，猜一下，小珍，你猜他是干嘛的？还是送烧腊饭？水电工。而且他小珍，你满脑子靠小费，平常穿很少，靠小费。猛男。我是铁人三项跟健美国手。哇！健美，健美是要。练肌肉，肌肉，铁人是要练耐力、速度，那不是不一样的路吗？那这两样东西是有冲突的，对呀。你这样练体力不会累死吗？就是因为你运动量就变超大无比，要有耐力，要有爆发力，两项一起练就比平常更累。啊！天哪！对，为什么？那等于说，那个三项是哪三项？脚踏车。游泳跑跟跑步啊，你该不会边跑步边举重是不是？太忙了，干嘛把自己搞那么忙？你怎么忙得过来？生理条件要求与健美相冲突的三项比赛拿下全国冠军，我必须跟大家讲一下，他是全世界第四名。这么厉害？结果第四名是织毛衣第四名，跟刚刚讲没关。真的吗？就。在2007年有一场同一杯的铁人三项比赛，是国际邀请赛啊，我拿下的是半程的全国第一，然后前面还有别国的高手来，所以拿到的是第四。前面另外三国是哪三国？魏蜀吴，对不对？你的脚踏车是自己买的吗？跟你骑哪一种的？我是骑富士的碳纤维脚踏车。碳纤维，那听起来好神器哦！那一部动不动都好几万呢，那多少钱？很轻，那台价值大约20万。哇！你几岁的人？你给我一个骑20万脚踏车？因为比赛要求啊。然后你爸爸帮你买的？
家里的经济是没有这么好，所以还有跟亲戚借一点钱。所以阿姨真的有塞钱。有什么问题来发问？哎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就是那个健美比赛当中有几个动作要做啊？总共有七个。那你有名字你讲得出来吗？七个，你讲两个就好。讲两个啦，讲两个。正面双手，我也会讲一个伸展，大歪哥。大歪哥是什么？扫堂腿。歪哥。还有分正扫堂、负扫堂。怎么做？腿这么短还要扫？又被音乐控制。没关系啊，音乐来，我们敷衍他一遍。Music。就是以为十字雄除了是健美冠军之外，同时也是铁人三项竞赛的冠军哦，你未免也太强了吧。欢迎我们的风水布金鱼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欢迎风水布金鱼。这个人是谁？网路上那个嘛，谁是干嘛的？你的名字好长哦。你是网路那个人吗？对啊。是那位白烂人体实验吗？对。白烂人体实验。他就在网路上面了，搞不好你没有上网，你就看得到。风水布金云，为什么取这个烂名字？哪一个风水？哦。就是这个烂名字，就是随便想到的。随便扯。然后想什么写什么啊？上次说拿一个那个电流来电击自己，就是你啊？对对对。那对身体不好哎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就是电击棒它是个，就是我看电影的时候发现，就是电影里就是一电那个人就昏倒。我想说，哎，那你有这样抖抖抖吗？没有，就是我想说，那你有昏倒吗？电影看好，电我自己好。结果呢？然后一电就昏倒了。哦，真的会昏倒哦。对，然后哇，原来真的会昏倒。你昏了多久？你用多少的去电击自己？我用了那个。我就是上网去买那个。你疯了！他到底用了多大的电流电自己呀？等等，告诉你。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。你用多少的去电击自己？我用了那个，我就是上网去买那个100万伏特。100万伏特，你这样子，我的 LED 也才9伏特，你用100万伏特，哇，多少 LED 啊？对呀，啊你啊电啊你家人不会阻止你吗？没有，他们都不。还是爸爸都在跟你一起玩这些。他们都不晓得，就是这个感觉很危险。我随便讲几样，好不好？他做过100万伏特电击自己，疯了，一气爆红。第二波防狼喷雾。喷自己的脸，因为电击棒这么神奇，又有电就昏倒。可能那防狼喷雾是喷，他们就一直叫，是不是真的？我就想说带个蛙镜，我就啊，你有就刻意比如说张眼睛喷吗？没有没有，因为好像会瞎掉，所以我带了蛙镜。哦，还是有那个安全上的顾虑。你做这些事情，你的目的是什么？其实这是自残呢，只是没有没有，就只是一个很好玩的那个实验。不好玩，好玩的点在哪？然后挂点呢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就是有我去买那个电击棒的时候，问老板说会不会就死掉，他就说嗯不会不会不会死，所以我再三确认之后，他只是为了要卖个电击棒，跟你推荐的这么厉害。会保证你，如果我跟你讲哈，我这个人当老板，我们不是只是为了赚钱。是，我跟你说不会死就不会。你如果电池了，你回来找我。你没有看到老板旁边跟很多人吗？没错。他做过最久的实验是将乌龙茶从高一的时候摆到高三，过期了，再拿来喝。哦，就是他那时候被我放在那个置物柜里面，然后就一直放，一直放，一直没有丢，然后里面都发霉什么的，它变成紫色的，然后有点像水母在里面游动。然后你还把它喝下去 ？Oh my god！ 试试看，就拉肚子拉了好久。那一定会中毒的、啊。来来，不小心就这样去了，你会不会觉得很遗憾？那应该也是命中注定吧，没关系。哎，而且是命中注定，你自己搞的好不好？折磨你自己，而且网友还有提供他那个新实验呢。什么新实验？对，网友就有留言给我说，哎，我给你3000块，然后你把那个充电宝你塞到屁眼里面，然后看你会不会飞起来。那你要塞几根呢？我没有，你没有，我没有塞。你不觉得我很面善吗？这种馊主意只有你想得出来啊！但是
是，我没有说鞭炮。那你说什么？我是说大龙炮。知道吗？他们都不知道这件事。那你今天还来上节目？对啊。他们不会看吗？他们不太看我猜、啊。什么意思？他们就是比较长辈，比较长辈。长辈也可以看啊。看细说。长辈十三年前没看过我猜吗？这个节目十三年呢，今天录661集。对啊，你叫你爸妈看细说，我猜我猜我猜。我们这个是每个礼拜才一集耶，我们现在在拼要追过那千甲麦给搞哎，对不对？要一礼拜五集呢。对呀。好，那个你的身体有哪些地方是有残缺的吗？没有没有，脑子只有脑子，脑残只有脑子。不要这样讲，人家他还写过书跟你一样哦。什么？脑残游记。刘鹤有没有？风水不惊云，自拍电击影片上传到网络，让他成为爆红人物。天哪，大家千万不要学他哟！哎，今天的来宾也让人太难捉摸了吧？到底谁是真，谁是假呢？大家一起来猜猜看吧。棒棒糖，您觉得四位哪一位是假的？一号 ，Michael 是假。我觉得跟 Michael 很熟，太假了。一号表情好狠哦。我也觉得是一号。你也是 Michael？ 哎，小珍，我觉得是二号哎。哦，哎 ，Stanley， 三号 ，Number three， 也是三号。想不到只有风水不惊云，没有人怀疑，其他人都有嫌疑呢。到底谁在说谎呢？来看解答喽！他们四位当中哪一位说了谎骗了我们呢？倒数六秒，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说谎的人给我下来！他都答错！哎呀，还是旁边先休息一下。谢谢你哦，各位 ，Michael 是真的 ，Michael， 来来马小姐来，哎呦。推进来，对不起马小姐，对不起，我在画面上几次看到你啊，在聊 Michael， 这该不是 Michael 亲自写的呢 ？Michael 亲自写的哟，这个是亲自写的，对啊 ，Twins， 他叫那 Twins 啦 ，Pretty and 啊 ，Pretty and Molly with Uncle Michael， 台湾的所有的歌迷朋友，真的，我要哭了啦，他说好感人 ，I truly love all of you Taiwan's people love Michael Jackson。 哇，我要起鸡皮疙瘩了，带回来给每一位可爱的朋友。那这里有好多有关于他的照片，有没有看到？真的耶，完全没有假的。还有你的两个宝贝女儿，对不对？没想到有这一段生命之旅，有没有看到？他的人生虽然只是短短的49年了，但是留下了这么多美好的一个回忆在我们心里面。你两个宝贝女儿来到现场的，哎，嗨 ，Honey，Come on， 漂亮，来请进，欢迎。嗨，他们并没有想到要，对啊，来没关系啊，有没有看到？两个是混血儿，有没有看到？那要不要听一下 Michael 的声音？哦。哎，有了，就让他掉下去，钱掉下去。Let all heal the world。他是希望啊，他自己亲口录下来的，在他们家的浴室。哎呀，在他们家浴室。现在问题是这样，这个时代是借来的。但不好意思，我们这个是只进不出的。这个就是为了要鼓励每一位朋友存了钱，然后可以多为儿童，对，为儿童做一些，对，对啊，对啊，所以也谢谢你啊，让我们更了解 Michael。这一段呢，这个来纪念我们这个流行音乐之王，好吧 ，Michael Jackson， 怀念你，再次谢谢他，好吧，要谢谢马小姐的一家人，谢谢，欢迎起来怀念他，谢谢。1993年，因为一张传真，他幸运地认识了。17年前 ，Michael 来台开演唱会，全台歌迷陷入一阵疯狂。唯独这一家人可以零距离目睹巨星风采，还因此成为 Michael 的 family friend。与 Michael 交情匪浅的马小姐，一家四口曾经多次受邀入住梦幻庄园。
不仅如此 ，Michael 还大方招待他们跟随他世界巡回的脚步。他的一对混血双胞胎女儿深得 Michael 喜爱，多场演唱会都与 Michael 同台唱谢幕曲。1996年高雄的演唱会上 ，Michael 为了贴近台湾歌迷，特地请 Twins 教他说中文的《我爱你》。在马小姐眼中 ，Michael 是位亲切又有爱心的大男生，他珍惜这段17年难得的情谊。而 Michael 不仅是他心目中完美的巨星，也是我们心目中永远的流行天王。接着让我们来品尝超好吃的蜂蜜卤味吧。刚才猪蹄花，猪蹄花，猪蹄花，蜂蜜做的猪蹄花哦，猪蹄花。哎，你没有用酱油，怎么可以卤成这种颜色啊？对，我们用青草的关系，古时候染衣服用青草染呢。嗯，哎，它是。它是很讲的喷出来 Q 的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好 Q 哦 ，Q 对的，而且不会油，嗯，不油，完全不会油，好好吃啊！吃冰的更好吃的，不会有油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泡泡糖，我们网络销售也第一名，泡泡糖高的，对。为什么？它的材质是鸭针头啊，哦，一只鸭只有小小一段哦，里面沙很多哦，要处理。对，因为有腥味，那我们处理的越嚼越香，吃起来像泡泡糖。等一下，你们这是不是黑心的店？不是，你卖大家啃过的骨头？不是，哎呀，这是哦，这塑身骨，这专为女性设计的。女孩子哦，喜欢吃卤味，又怕吃太多肉。那这个吃完以后啃骨头哦，把那个骨髓咬破，里面哦骨髓非常的香啊。真的？哎呀，哎，各位忍不住了，对不对？直接就来了，来了，来来来，姐妹们，来来来，一起来要吃一下这个甜甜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猪的声带啊。哪有？那这个香菇哦，猪的声带，这个我还真没吃过。这个全台湾只有我们在做，而且非常的好吃。真的吗？你在出唱片，你要出吃一下猪声带，吃了就会唱歌了，不会有腥味，吃起来蛮 Q 的，像花枝，像花枝。哎，小珍来来来来，小珍，你爸爸非常的喜欢吃猪脚，这个不怕，真的，好吃哦。对啊，我们就到他店里去看看，好吧？来来，大家伙的。我们卤味现在目前大部分透过网络跟店面哦来做销售，那日销售量大概在10000包左右。那目前哦，我们是卤味类全国排名第一名。能做到日卖10000包销量，凭着的就是别家吃不到的独家美味。而这样的美味是用什么秘方制作出来的呢？第一，青草酱。青草酱除了可以去除肉的腥味外哦，因为我们不加酱油，所以它可以制造出酱油的颜色。第二是蜂蜜，蜂蜜哦，我们用的是高山农业蜂蜜，它除了可以增加香味哦，更可以让我们在入口的时候更加的甘甜。第三是石头，石头是使用美国的斑状氨酸盐哦，它在美国是专门净化水质用的，因为我们用的是30年的老卤汁哦，它能够吸附杂质，让我们30年的老卤汁更加的清澈。第四是棉被，因为我们用的是传统的老锅，用加了棉被以后，它的加热速度会更快，让肉质哦整个会更 Q 软油气。我们为了保留传统的风味跟品质哦，所以从制作到包装，我们一定要用人工来制作跟生产这些卤味，也因此哦，我们必须聘请20多位的员工，才能够应付我们每天30000包的销量。而他们10多种口味当中最受欢迎的猪脚特色又是什么呢？我们猪脚还有2个很特别的步骤哦，第一个是火烧除毛。因为我们要让消费者吃到的每一口哦，都非常的干净，而且容易入口哦。第二呢，我们必须帮他按摩，我们加入了我们特殊的配方哦，帮他按摩，让他的油脂释放出来，所以你吃到的每一块猪脚全部都没有油脂，然后吃起来非常的香 Q， 胶质非常的丰富。希望把我们的卤味哦，可以外销到国外去，让我们台湾的这种传统小吃在世界上发扬光大。史上最难找的美少女追着郭鑫双腿发软，小姐，小姐，下去了，她下去了，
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，快来看看健美冠军的表演吧！健美三铁总冠军 Michael 徐志雄啦！哎呦，哇哦！三项铁人，同时也是健美先生。问题，他才18岁，而且还是铁人三项都夺冠。哇，完美的身体，一天要花8小时锻炼，不但练到骨头快骨折。哎呦，你看看那小屁股。哎呦，好像臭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在看哪里呀？在看屁股。先抖一抖，哎，那个线条真的，哎呦，好用力哦，哇哈，哦，掌声鼓励，哎呀，徐志雄，有没有呢？各位才18岁是吧？对，对，可是。刚来一个要单挑的，说什么他看起来很单薄的是哪？谁说的？有我那边他们，谁说他很单薄是哪一位？那个假陶喆你又出来，假陶喆，孙自佑，山寨版的陶喆你。你要不要来单挑被他举一下？真的吗？啊，好啊，请开始，两位。我要怎么打？你就把他扛起来嘛，从腰间扛起来，一二。啊，新娘抱啊！新娘抱，恭喜许志雄啦，夺得美人归了。新娘抱这样不行，那这样要清新啦。好了，谢谢。很轻松哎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看他练习的样子，好不好？是辛苦了，加油。爸爸是健美国手，所以因为他的关系，我在14岁的时候开始练健美，然后在第一场的健美比赛就拿下国中组冠军，然后在高中组也拿到冠军。接着我在16岁的时候接触铁人三项，也在隔一年的比赛拿到国际赛的第4名，同时这也是台湾在这次比赛最好的成绩。健美是注重肌肉大小的运动，铁人三项是注重耐力的运动。这两个项目是互相冲突的，因为肌肉太大，在耐力运动上面就会造成很大的负担，所以要在这两项运动都有好的表现，除了苦练没有其他办法。为了同时练好两项冲突的运动，他也1周7天，每天花10小时来锻炼。但是在这样的苦练之下，他仍然遭遇到了无法突破的瓶颈。同时从事这两项有冲突的运动，因此我的手臂肌肉一直没办法练到最好的状况。因为练完健美需要时间休息恢复才可以让肌肉变大，但是练完健美常常紧接着要练铁人三项里面的游泳，而游泳需要大量的手部运动，所以常常没有足够的休息时间让手臂肌肉变大。而在铁人三项的运动中，有个项目他下了最多苦功，才能在国际赛中获得佳绩。对我来说，脚踏车是最难的一个项目，因为我上半身太壮，风阻会比较大，导致我骑乘速度变慢。因此，我花了相当多的时间来修正我骑乘姿势，为了就是找出速度最快的骑乘方式。虽然同时进行铁人三项跟健美的训练非常辛苦，但是我未来仍然会继续努力，希望在这两个项目都能争取到更好的成绩。人不可貌相，上来喽！刚好是你们的新歌是吧？没错，你们的叫什么time啊？夏日恋爱。夏天你会想到什么？想到沙滩。对。想到沙滩，你会想到？你会想到海边。海边阳光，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你很复古哎，你。哪
是外婆拄着杖，将我的手打断。你活该被手打断。乱偷东西被外婆打。那这个沙滩你就会想到比基尼，夏天到了，咱们就来看看比基尼美女传奇。你知道世上最贵的比基尼价值多少钱吗？这款由时尚名家苏珊·罗森设计，由150多克拉低级无瑕美钻打造而成的比基尼，造价高达$3000万，折合台币约9.6亿元，是当今史上最昂贵的比基尼哦。而今日我猜特别推出夏日企划比基尼美女大搜查，三位特派员各有着什么样的优势呢？擅长街舞的 Gino 运动细胞十足，是个标准的阳光运动男孩，美女们最喜欢这一类型帅哥，派他寻找比基尼美女最适合不过了。奶油小生郭鑫除了拥有型男的外表，还拥有一份阴柔气息，相信这股娘味儿一定会让女生很有亲切感，找到优质的比基尼美女绝对不是难事啦。写过脍炙人口情歌的阿丹，曾与超级大美女林熙蕾交往过的他，审美观绝对有目共睹，想要看最正点的比基尼美女，找他出马准没错哟。特派员们将各自寻获一位超优质的比基尼美女来到现场，要请大家猜猜看，哪一位比基尼美女会是现场40位男性观众的最爱呢？一场比基尼寻美大赛，究竟谁能拔得头筹，找到第一位漂亮美眉呢？耶、yeah, ，夏天来了，夏天什么最好呢？冰啤酒，不是，刨冰，不是，是什么呢？比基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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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看看看，比基尼，比基尼，比基尼。在这美丽沙滩上，阿丹真的可以找到他的比基尼，比基尼，比基尼吗？哎，你们刚刚说另外两个跟我比的人是谁？第一个，郭鑫。哎，郭鑫他就女性荷尔蒙已经过剩了，自己就是美女了，还找什么比基尼辣妹 ？Gino 什么咖？叫他出来跟我学泡妞，请他先过来先闯一闯。我们看到有一位乳红色肌肤，上空在做日光浴，还有超完美的肌肉曲线。哇，过去看一看。阿贝，哎，结果我要找的是比基尼，没想到来了一个海滩的潘若迪。阿贝，给你贵庚贵会啊？70哦，70哦，阿伯长得很像帕派呢，这不派你知道？对，就勇敢啊！看见啊！哦，这个是我在街南海滩看到最棒的这个 C 罩杯了。阿丹啊，就算他有 E 罩杯也没用，快点给我们清凉的比基尼女郎吧！阳光男孩 Gino 千里迢迢来到宜兰县的乌石港，他可以顺利找到比基尼辣妹吗？而且，你看我们是我猜，可以访问一下吗？访问一下嘛，我们来寻找夏日比基尼美少女，选一个，选一个，谁啊？啊，都不要。小姐，我们是我猜会计，可以访问一下吗？拜托，拜托，拜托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 Gino。你好，你好。不用啊。妹妹，我们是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，可不可以访问一下？不好意思，我猜这边的外景，可以访问一下吗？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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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今天很漂亮，我们访问一下一下就好，一下。我又不是乱七八糟的节目，拜托拜托拜托，勇敢帮我一下，我今天都还没有找到，我今天都还没有找到美少女，拜托，现在就好，现在就好。啊，拜托。我有这个星光票，我就可以不用去海边找比基尼辣妹，我也可以不用晒太阳。OK, Go, 出发喽，比基尼，我来喽！信心满满的奶油郭小生，今天会在充满比基尼的水上乐园里点晕多少美女呢？看上，我们有一个穿黑色比基尼，穿小小的，一看就很有料的，在那边，在那边，出发。不好意思小姐，下去了，他下去了。为了捕捉该名比基尼美女，他决定放手一脱，勇敢地冲下滑水道。下去了。
你给我出来！你叫什么名字？风晴。啊？风晴。几岁？17。我现在是那个我猜的外景节目《比基尼辣妹》，要不要参加？你就参加了，我很累。恭喜郭兴在万里狂奔之后，终于找到第一位比基尼美眉啦！三位来这边是来玩的吗？来冲浪的。来冲浪，对，冲浪的。请问一下，愿不愿意来参加我们的节目？不好。不好，不然这样好了，我做任何事都可以。冲完这样一圈，然后我们就再考虑到底要答应。一定要冲浪吗？一定要。游泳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游泳大家都会游啊，冲浪不见得每个人都会。我会有狗爬式哎。那也没有每个人都会。这边也有狗啊。雪白肌肤配上红色比基尼，真是性感到让人口水直流啊！在沙滩有一招百试百中的绝招，绝对难不倒所有的美女。我刚发现了，在那边三百下有一群美女在那边，被冲浪给挡住了。对，假装玩球一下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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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丢给我，等一下，要跑远一点。对，这边。不好意思，我是代表我猜来这个沙滩寻找最美的比基尼辣妹。你们里面有谁是穿比基尼吗？啊！这位美女，你被逮捕了，快点摘下墨镜，脱下 T 恤，秀出美丽脸庞及身材吧。你看，甜美的笑容配上白色泳装，是不是很有日本美眉的 feel 呢？啊，好久没来晒太阳了。我的奇梦也好久没来晒太阳，现在就让我们来守株待兔一下吧。比基尼美女，赶快来吧！我在这边等你们，不会跑的。好热哦，怎么都还没有啊？啊，有那边。这。小姐，拜托，你干嘛？神经病的。喂，那个，我猜。Gino， 你可得洗得干净一点，因为找不到辣妹，宪哥会生气的。舞台就是我的天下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吸引到人潮了，而且我发现人潮里面有一个很正哎。走，没错，就是他。就是他了 ，Let's go！ Hello， 哎，你好，因为呢，我在你们这当中发现一位绝世美女，好不好？就是她。我们是我猜节目要找夏日这个比基尼美少女，然后我觉得你非常的符合我们的人选，可是就差一样，就是你没有穿比基尼。太好了，可是你可以让我们看看你穿比基尼的样子。
神，要让你清凉一下哟。进来了，各位一起来看看他的剪影。好大胆哦！哎呦，小野猫，哎呦，哎呦，麻烦你转动一下你的身躯，跳舞。哎呦，天哪！有尾，哎呦，啊，我的动起舞，小心我们。哎呦，动起舞，不要跌倒哦。我的动起舞会跳。什么频道？小野猫已经来了，为大家麦叫恰恰到的小野猫威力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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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哎呦，夜市的廉价比基尼竟让他的美胸有异状。夜市里面买那个比基尼来穿，便宜的嘛。嗯。穿完之后一打开，咪咪上面长椰子树出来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下水玩完之后我就上岸，然后上岸我去冲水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嗯，奇怪，为什么我右边的胸部就是绿绿的？然后我发现那个椰子树我就印在上面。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。去我们共用一支。好了，我看到都吓呆了。跟大家 say hello 一下，谁？好大胆哦！大家好，我是 Winnie。Winnie 啊，你怎么有口音啊？对啊，你哪里来的？嗯，我高雄。德国比基尼水正妹第一名，而且她站水正妹站侧面呢，水正妹。对呀、啊，我们后面的观众看到就是惊讶到后道都出来了，哇塞，那你看他们认真干什么？哇塞，真的就他导播，你很有默契。水正妹是什么？就是他们水上乐园的一个比赛，就是我们在比水正妹。哦，结果你拿到第一名，这样，你的他比例非常好，对呀、啊，对不对？而且他从出来开始手就一直放在这边，都没有对呀，而且都站侧的。人家在夜市里面买那个比基尼来穿，便宜的嘛。嗯。穿完之后一打开，咪咪上面长椰子树出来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泳装椰子树印在咪咪上。那图案是不是？那个颜色就褪。因为我下水玩完之后我就上岸，然后上岸我去冲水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嗯，奇怪，为什么我右边的胸部就是绿绿的？然后我发现那个椰子树就印在上面，好笑。那你直接那可以当椰子的果实啊？哎呦，厉害！那你有就是一直努力在吸肚子吗？要 hold 住？有，我现在这样，一定要对不对？你敢放松吗？其实放松好舒服，好想看你放松。哎，放松很舒服，你试试看嘛。哇，信哥放松好久了。好久，好松哦，好舒服。瑜伽教我们胸部端端束，好吧？我要学，来教大家。首先呢，就是深呼吸的时候，我们把手靠的时候，你们会发现你的胸部往上集中，用力用肚子的力量跟胸部的力量，手用力就可以了。然后再你凹拳，你不用呢，你不用，胸肌没有用。然后你们。吸的时候停三秒，然后再吐气，慢慢吐。你都有做吗？有。你就靠这个的，这样有事。好，那我要回家做。还有一招就是用毛巾，我们用毛巾，然后打到最开嘛。好，打到最开。打到最开，然后往后。这个跟胸部有关系，这个胸运动拉到这里的线条，会拉到你胸部的线条。好 ，OK， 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号，好吧？旁边休息啊。哇哦，身材火辣的威尼穿起比基尼再适合不过啦！俊肉抢先寻获如此性感的小野猫，两位帅哥可要加油喽！哪里有比基尼辣妹啊？比基尼在哪里啊？比基尼。
好，在这个时候呢，该是我出马的时候了。哦，好可怕！试图翻遍整个杀猪湾的阿丹决定到附近的冲浪店看一看。哎，阿文小姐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阿丹，你好。小文。小文，今年几岁？十七。妈妈准你穿这样出来玩吗？可以，还有穿。真的假的？各位观众看一下，十七岁的小文，黝黑亮丽的肤色，穿比基尼就是要穿这样。对不对？哇，阿丹真是 lucky， 找到这么健康的比基尼女郎，一身古铜色的肌肤真的好耀眼哦。哎，看一下那边好。你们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快去拍照啊！拍照，我现在录影。你们有没有？想想，好好，快快快快。我猜，真的。既然这么想上节目来过来，我今天是要来找比基尼辣妹。我是啊。不要搞砸正妹杀手招牌的阿丹，决定到白沙湾继续寻找。哇，这个，超性感的这个腿。这个人很受不了哎，出水芙蓉，36-1-24-35，那个女的超漂亮，身材又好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嗨，我是阿丹。嗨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来，不要紧张，不要走。不要走！你是想跟我玩游戏对不对？我是代表我猜节目来找比基尼美女的。你愿意代表我来上节目吗？代表你。代表阿丹我。哦，好。真的。嗯。恭喜阿丹又找到一位漂亮辣妹了，这身亮眼的比基尼真是好 sexy 啊！在疯狂女粉丝的激励下，郭鑫继续的努力寻找。哎，你看，极品哎，摄影师有没有拍到？哇塞，那个天使脸孔魔鬼的身材超正的，快点，我们去找他。啊，坏人，我不是坏人，这个，可以请问你一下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徐伟俊。那请问你今年几岁？24岁哦。哇，那你平常都会来这边玩吗？没有，今天刚好下班，然后这边刚好 ladies night， 然后就跑来玩。哦，真的吗？你是做什么的？我跟你讲，我最喜欢护士，而且一看就知道你绝对是个。哇塞，摄影师拍一下她的身材，你看她的身材，哇，她完全是我心目中那个比基尼女神的样子啊！不知道你愿不愿意来参加我们这个比赛？你一定第一名，得到第一名。我要上班，没有办法。上班是不是？好，不然这样好了。你有看到那边有两个救生员是不是？我跟那个救生员比。我们爬那个，看谁比较快。如果我先到的话呢，你就答应我来参加这个比赛，好不好？拜托。撞的那一个。撞的，就是撞的那个啊！一看就知道是那个、啊。如果你赢得了他的话。什么？再说一遍。如果你赢得了那位猛男的话。训掉了好不好？这个多年来的经验有。OK， 走。那个，今天不好意思。Go!
小姐，刚看到我这个英勇的战机有没有？你看我把它远远的抛在后面有没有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哦，这样有没有很感动？那你愿意来参加我们这个，啊，我们这个我猜的外景吗？拜托好不好？可以哈。好。Yes。快深呼吸一口气，平息带着辣翻天的女神吧。哎呦，这么说这个像平来了，哇，这个比例超完美的。对。一号身材很好，但是他个子比较小了一点。对。二号这个身高1.7米，刚刚好，体重52公斤，标准。而且他本身呢非常注重这个营养的部分，因为他就是个 nurse， 护士。护士，护士。一定要讲一个单字英文吗？ Nurse。对，虚就是一个护士。难道是一个厨师吗？像话吗？一起来看看我们的伟霆，他的身材。伟霆。满格哎，哇，整个框都满了哎，有没有看到？身材好好哦，是有点小小的游泳圈呢。对呀，好性感。哎呦喂，哎，他以前当过 model。腿好长哦。对对对。他摆的好投入哦。对呀。对啊。他是完全的 model， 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他本身当过 model， 同时他家又住在台南 model。所以他完全的 model， 实实在在的 model，super model， 一起来看看庐山真 model， 耶！哎呦，哎呦，哇哦，比例超完美啊！哎呀，哎呀呀呀！消失摇滚四好功，阿雅学起来竟像唱山歌。我们先用没有旋律的试试看。好。K， 好有 feel 啊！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，一起来看看庐山真 model， 耶！哎呦，哎呦，哇哦，比例超完美啊！哎呀，哎呀呀呀，哎呀，走个台步，走个台步，耶！今天来到我们节目里面就是跨出一大步，真的耶，对不对？我来跟大家 say hello 一下，还是有点小紧张。你干嘛又嫉妒人家？像话吗？你曾经用 New Bra 帮胸部加料下水去玩，结果竟然露出南半球。因为那时候用的时候，然后就玩嘛，那玩下水以后它会松，对，然后松了以后，然后那时候绑带又没有绑得很紧，然后跑一跑的时候，它就一边沾着，然后一边掉下来，像钟摆在那边甩，好尴尬哦。有别人发现吗？没有，还好我朋友把我围住了。哦，朋友，哎，所以穿比基尼都可以穿 New Bra 哦，偷穿，然后也下水不会怎么样。可是有的比较小的不能穿，因为会露线。那不能啊。没有，比基尼比较小，布料少。不是，他说胸部小。是，他是说比基尼布料。对对对对对。你去海边游玩完毕，还要打美白针啊？哦，对啊，因为有时候会晒黑，那晒黑的话是事后针啊。事后针？不是，你做护士的，美白针很伤肾呢。啊，有用吗？其实每个美白针的成分都不一样啊，多半的美白针它银杏啊、维他命 C 啊，然后。还有一些比较营养的东西啦，伤肾应该是因为他用的东西是化学用，可能里面刚好有放那个伤肾。伤肾。水上摩托车教练本来要约他载他出去，载你去哪里？大西洋吗？出海，出海，然后。那时候就是大家在玩嘛，然后就是他就是水上摩托车的一个教练，然后那时候大家就玩得很嗨，然后他也载着我们就晃来晃去，晃来晃去很开心。然后后来他就是后来有就是私底下跟我约，因为可能喜欢我还是干嘛，然后跟我约，然后说拒绝，就后来再出去之后，他就我坐在最后面，他就用力甩把我甩飞出去，然后我呛很久，他才来救我。好坏哦！天哪，超爱血腥画面。恐怖的拉皮手术是他的最爱，拉皮很恐怖吗？董娘，
拉皮很恐怖啊，看你拉传统的拉皮，如果要拉的话，它是要把整个皮拉掀下来。对啊，你要这样拿起来，然后再往上就剪掉啊。阿南没拉准呢，然后就拉到眼睛长就是。不行啦，就是那个要拉好啊，然后很像，其实很像在做劳作一样，因为它最后是用定数针定上去。Oh my god！ 好痛的感觉。会不会跟其实跟朋友讲讲话，然后皮掀起来啊？不会啦，整张脸掉下来。其实像血腥画面看久了会上瘾。哦，女人为了漂亮，真的已经到了不择手段的地步。好辛苦哦。这边休息一下啦，这是我们的第二一位。谢谢。脸蛋超甜美的伟霆，本身还是个小护士，身材火辣让人为之疯狂。使出阴招的郭鑫找到了比基尼辣妹，正妹杀手单，你的妹妹在哪里呀？我靠，那边有个超正的。今天就是他了，我去找他。Hello。Hello， 美女。她下水，我怎么下？这边。美女，你不要走，不要走。嗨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找到对的方向。你好，我叫阿丹，你叫什么名字？OK， 我是代表我猜来寻找比基尼美女的。我们可以上岸再聊吗？知道吗？好，那你要上我的船吗？干嘛这样？哎，是不是就你也帮我推过去？进来。帮我追他。追啊！耶，就在龙舟。谢谢你，Super Junior，快红。婉玲你好，看你傲人的身材，你可以跟大家讲一下你的三围吗？32、24、32。冷静，冷静。那我想请问你，你愿意接受一个曾经受过伤害双子座的男生吗？好了，我开玩笑的。你愿不愿意代表我来参加我猜的节目？你愿意吗？我求你啊，拜托啦！我猜好不容易找到我来出这个单元呢，我输了怎么回去见江东父老？我求你啦！我从来没有这样求过女生，我觉得。好吧。真的吗？一级棒的比基尼女郎就要端一端亮相喽！厉害了，山寨版的 Dina 林林已经来了，一起来看看那傲人的身材。哇哦！163公分，45公斤。哇，这个好吃哦。它这个比基尼是有小裙子的那种，好可爱。Yeah， 好，立刻来看看庐山真身材。Yeah。Yeah。哎呦。Oh yeah。哇！美女走过加持，让杀人鲸娃娃身价暴涨啦！朋友把他骑过的杀人鲸放在网络上面拍卖，吸引超多人高价来标购。就是因为那时候我骑在杀人鲸上面，然后因为那时候一阵浪打，然后我就不小心跌倒，然后就有曝光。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。哎呦！哦呀！哇！哎呀！手跟小骨一样，呀呀呀！搞笑！哇！好大的指纹哦，好丰满哦！厉害了！哇！那么，你这个直纹的这个件布料还用的蛮多的哈。听说每次穿比基尼，男生都会目不转睛啊。对啊，就是每次就是可能他们跟我讲话的时候，然后都会说，哎，那个等一下要去哪里啊什么，就是一直盯着我胸部看。刚才阿丹也是啊，还好戴墨镜可以遮一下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看人家女生身材，先看眼睛。为什么？眼睛没有在看你，你在看胸部。讨厌鬼啊你！对啊，你看这摄影师还点头是谁啊？这样
这样才不会失礼啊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我曾经穿上大胆性感的椰子壳比基尼。哦对，因为我之前在一个地方打工，然后那时候有办春酒，然后我们的主题是那要办成各国佳丽。然后我就想说哈，因为冠军是那个泰国来回机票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大部分人都什么和服啊，不然旗袍什么，我想说那我一定要赢，然后我就想说去扮成夏威夷女郎，然后有去借那个衣服，可是因为那个椰子壳都太小，于是我就椰子壳太小，就自己补你是自己婆用，对、啊，你可以改用榴莲嘛，所以就变成说要去外面买真正的椰子，然后剖成两半，然后自己做、哦，然后效果怎么样？算是有用心，很薄。那我们现在。杀人鲸是那一只吗？对，哎呦，听说朋友把他骑过的杀人鲸放在网络上面拍卖，吸引超多人高价来标购。你有拍你的画面吗？你骑在上头的画面？照片。就是因为那时候我骑在杀人鲸上面，然后因为那时候一阵浪打，然后我就不小心跌倒，然后就有曝光，然后我朋友就把我拍下来，然后我想说就傻眼，他就跟我说，哎，我会 PO 到网络上哦什么的，就真的去卖。我一开始以为他是开玩笑，就没想到之后真的有卖出去，卖多少？15,000吧。哎呦，一条杀人鲸卖15,000哦！身材一级棒的玲玲让男人看了目不转睛，真是太刺激了。接着比基尼美女的戏水 party 登场喽！注意哦，注意哦，群魔乱舞哦！比基尼美少女，进水了，进水！哎呦，真的要进水嘞！哇，好棒哦！哎，真的哎，他是。新颖新东宝哦，真是太清凉了，让人看了如意全消呢。究竟谁会是40位男性观众的最爱呢？猜猜看吧。1号，吓一跳。我觉得是3号。我选1号。我选3号。3号。星光帮。我们选2号。2号。看来大家的票数都不相上下呢。到底谁会是今天的冠军呢？很快就会知道答案喽。今天的评审团由40位现场男性观众所组成，他们将选出自己心目中最喜爱的比基尼女神，究竟谁会是他们的最爱呢？答案即将揭晓喽！好，2号也掉一个太阳哦。好，我们来看看，选1号的请举手。2位，好，我们先看1号，向后转。哇！哎呦！1,2,3,4,5,6,7,8,9,10,11,12,13,14,15,16,17,18,19,20,21,22,23,24,25,26,27,28,29,30,31,31,32,33,34,35,36,37,38,39,40,41,41,42,43,44,45,46,47,48,49,50,51,52,53,54,55,56,57,58,59,60,61,62,63,64,65,66,67,68,69,70,71,72,73,74,75,76,77,78,79,80,81,82,83,84,85,86,87,88,89,90,91,92,93,94,95,96,97,98,99,100,101,102,103,104,105,106,107,108,109,110,111,112,113,114,115,116,117,118,119,120,121,122,123,124,125,126,127,128,129,130,131,132,133,134,135,136,137,138,139,140,141,142,143,144,145,146,147,148,149,150,151,152,153,154,155,156,157,158,159,160,161,162,163,164,165,166,167,168,159,160,161,162,163,164,165,156,167,168,159,160,161,162,163,164,165,156,167,168,159,160,
写信来骂我。好。究竟他会获得多少票数呢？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。十七是我年。十七。十七。哎呦，更多！来来来，三号。三号，三号。耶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？不能伤了人家的心。好。对，三个都很漂亮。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六。你刚才直接五一五二
15、30、35、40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三号玲玲总共获得了8票，所以今天的冠军是17票的伟霆，我们恭喜他喽！特别企划摇滚大作战。当音痴亲手女阿雅对上娃娃音昆虫妹蝴蝶，究竟两个人谁会成为摇滚天后呢？张高八，张高八，看，你有认真唱的意思吗？这什么小事？阿雅 solo。好。上周看了两个人极度不顺的训练过程，他们能够有所进步吗？看下去就知道喽。拉最新的音乐，但是现在我们来一个压扁。拉最新的音乐，先压扁一点。拉最新的音乐，压扁一点点试试看。拉最新的音乐，听起来多么愉悦。好扁哦。其实扁的我都觉得自己是阿扁。愚昧两个字，我觉得很棒。刚才真的，听起来多么愚昧。其实，在唱这种声音的时候，是有点在憋气的感觉。那最近的音乐，听起来多么愚昧。这是苏贞昌的。走错路了，走错路了。我们先用没有旋律的试试看，然后再把这个东西加到旋律里。好好好。K， 类似这样。好有 feel 啊，感觉啊，真的很厉害耶，好难哦。我来，我先。嘿，走到九月九号。你在笑什么？老师，为什么会整个变复古了起来呢？诚心要整我们两个。太难了。整个在大自然中奔跑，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东西加成旋律。痛太美，尽管在卑微，也尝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痛太美，尽管在卑微，扁，什么？也尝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痛太美。尽管在卑微，也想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根本就不想要尝粉身碎骨的滋味啊！我想要尝尝看。我需要求助一些外界的力量。哈？比如说求生问卜之类的吗？之类的，请你帮我拿下。好。万能的柯老师，请赐给我嘶吼的力量，让我成为摇滚界的蝴蝶天后吧！拜托拜托。想不到海鸥会信这一套，很相信，深信不疑。跟一个塑胶的娃娃讲话，你就觉得你可以得到加持？是，哼，太幼稚了。哪像我，要学还是学阿雅姐姐？我是娃娃，这是我的 baby， 还喜欢我的 baby 吗？而且随时要站这样子。老师，老师，你唱歌非常好听哦，我都有在 listening 哦。老师，我也在 watch on you 哦。老师，你有没有觉得他怪怪的？是不是我比较正常？他风格可能不太一样，但是也是 rock 的一种，也是 rock。对，老师的心就是很 sensitive。红太美。尽管在卑微，也想尝粉碎碎骨的滋味。没有，痛太美。尽管在卑微，也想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喂，我觉得有点不对劲。喂是喂还是喂？喂。真是惨。
惨不忍睹啊！他们两个人有可能成为摇滚天后吗？欢迎我们亚美的 The Rapper 蝴蝶，哇哦！所以你觉得你现在已经全身有那个克劳沙已经上了你身上了，是吧？啊！不要跟我讲话。哦，是吗？这么厉害啊！这么傻啊！有 rock 的感觉吗？今天你会赢得这场比赛吗？可能会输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坏在娃娃音，对不对？对。啊。OK， 好好好，没关系，好吧，我们要来看看另外一位已经来到我们现场了，各位，亚美蝶的亚 ，The Rock，Oh my God， 流浪汉 ，Oh my God，Oh wow， 我眼睫毛发黑，Oh my God。小姐，你没有必要那么夸张吗？有必要那么吵吗？小姐，是我也不想跟你讲话。小姐，你的眼睛上面有鸡毛，你眼睛上面有鸡毛，你是不是掉到鸡窝啊？我不愿意跟你讲话，你不懂我们摇滚人的世界。摇滚人，哎，亚美蝶，这一顶是不是跟水蜜桃姐姐借的？不是。欢迎加入摇滚的世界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个喉咙会哑掉。哎，那你们觉得哪一位会赢呢？还是双输？我觉得阿雅会赢。为什么？你给我说清楚啊，小子，小子，你看好了。你给他说清楚啊！蝴蝶，你完全没杀气，好不好？因为他有被惩罚，然后他的造型又很前卫。就要来我房间，你怎么放心 ？Oh my god！ 吓一跳。我觉得是那个蝴蝶。蝶。对，娃娃音也是个特色。为什么选的是蝴蝶？因为娃娃音也是个特色，说不定也可以很 rocker。有没？你这样不像哦 ，rocker， 像惠慈。OK， 你不要玩两个在这里，你还想着你的情人好不好？是这样吧？我觉得是阿雅哎。阿雅。对呀，因为连睫毛掉了啦。睫毛掉了，睫毛掉了，对呀，没有，我也说那个蝴蝶，蝴蝶说，没有睫毛就没有了一切，没有了一切。蝴蝶是还蛮有 rocker 的感觉，可是一输就输在你这样呀，整个人这样气虚，对，气虚，但是，哎呀。他等于是 rock 里面拿起吉他最像农夫的一个。对，那是我的风格。呀，又史丹啊！我也觉得是阿雅。史丹利。来，五位，下回。我觉得绝对是雅。你啊？因为怎么都是你啊？因为我觉得他从出场的时候，一开始出场那个个性，年轻人，我羡慕你得过忧郁症。关键时刻终于到了，准备来验收成果吧。The Rock means Doctor Dre。Go in， 听起来多么愚昧，你武装的防备，想你的是谁？靠近我一点点，是故意让你。
哎，这位太太。Rock 劈腿。Rock 没得劈腿呢。屌屌就是劈的屌。Rock， 你要敢的话，你就整个人跳到那个舞台里面，观众里面。姓吴的，不要说劈腿，你刚刚还四方部都出现了，对，就是庙会才有。也太美，紧跟着你。该你 rock 了 ，Let's go！ 英雄英雄 ，Ticket Ticket， 闯冰天后化身摇滚魔女，下周让你嗨到最高点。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 ，The Rock。是谁靠近我一点点，是不一样的世界，安睡在我的肩，我用生命为你加冕。夜太美，金光在我里现，总有人陪着眼眶熬着夜。爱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愿赔上了一切，透支千年的泪。糖太美，尽管再卑微，也想尝深邃不得滋味，你太美，金光在无言，为傲娇勇士对隔绝世界，我到我回，我要霸占你的美。Oh my god， 他居然唱完了，哇哦，不给他送，哇哦，哇，哇，太美，金光。不愧是阿雅，果然姜是老的辣，还使出摇滚大绝招啊！蝴蝶姐姐啊，这个部分你可能要多跟阿雅学习学习啦。他妈看完两位的表演啊，我想一想了解一下。这十三年来，我为什么没有疯掉？啊，你们这个，因为我们已经先被你逼疯了。Oh my god， 他是英国疯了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你们两个，我是人来疯。你们两个都发疯了嘛？我们来看看评审讲评，究竟谁才是真正的摇滚天后呢？快来听听肖老师讲评。他的一开始的起头，我觉得蛮有力量的。我觉得宪哥比较 rock， 就是对于蝴蝶的一些以前的娃娃音，我觉得这一次有改变很多。最后面他的那个高音尖叫，我觉得很棒哎。看得出来，他想要表达一种比较懒散的感觉，就是那种，我觉得性感的味道多一点点。
这一段在舞台上面呈现，我觉得一定会，大家一定会非常疯狂。阿雅胜出，掌声鼓励。在我们心目中，两位都是我们的第一名了，好不好？酷酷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我不计较名次的。很棒啦，很棒啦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以后我们都叫你们 Rocker， 好不好？好，加入我们啦。Oh, no， 亚美爹，那我教我怎么唱？教我教什么？亚美，亚美爹。亚美爹，亚美爹，哦。亚美爹啊，怪怪啦。好，再次谢谢他们热